吃来了。姐这俩在上那里给你点4个。微信收看22点，明哲纯卤水大豆腐，欢迎你的光临。微信收看4点2元，明哲纯卤水大豆腐，欢迎你的光临。然后到回家就好了。微信收看3点6元，明哲纯卤水大豆腐，欢迎你的光临。等一会儿啊，我先给他剪。来买鸡蛋的来。要买鸡蛋的。啥呀？找啊？我给你扫完了。买鸡蛋。我给你找去的，完事过2天就。来走路。是。哪个没有？这一家吗？不是一家。这俩是多少？他刚搁这边烧钱。微信收看3点6元，明哲纯卤水大豆腐，欢迎你的光临。关于42的节，微信收看8点6元，明哲纯卤水大豆腐，欢迎你的光临。我到哪了？我吃多了，天天捡在这捡。天天在这捡，我适当年小点你捡牛啊。老豆腐多少钱1块呀？25。再给我拿50的。只要这块。这块我剪不了，你要剪完了，我这一用我就。微信收看4点4元，明哲纯卤水大豆腐，欢迎你的光临。顾客取消支付。啊，你是扣水还是流动啊？不好，我不知道。只要中间那个。来，过来点。2块5一块。一家好，挺紧的，够不上。微信收看3点5元，明哲纯卤水大豆腐，欢迎你的光临。有的吧，他那个人家网上给的，他不要，我们这去这旅游这也是了。明哲纯卤水大豆腐，欢迎你的光临。有都要1个。再给我来1块大豆腐。大块的。来吧，给你来1块。1个大鱼的，他那些好吃。快6。5块6。快6，3块5。哎，我们家好。你那不5块6哦5块6加这1块钱。3块5。9块钱，9块1。我的这是。3点6元，明哲纯卤水大豆腐，欢迎你的光临。过去了啊。